昨天的我烤苞米土地烤失败了，这摆摊多钱不？姐夫，你那个不行，还得我那个。不过了，我不管你今天想什么招，支持成功不是失败啊！明天晚上必须把摊给我支啊！你也就这样说话不腰疼？你知不知道这苞米炉多难点？现在啥问题呢？这炭火老点不着，老灭。姐夫，要我说，你就拿我烤地瓜那个炉试试。你那个机器啊，它烤不了几棒还慢。我昨天啊请到个师傅，大腮棒搁底下，然后火足点旺点，炭就能收着。那咱俩就比一下呗，我这还能烤点别的呢。你就说你馋得了呗，快走！这不干不知道啊，一干吓一跳。你们是不是也觉得烤苞米老简单？怎么就烤不熟呢？今天啊，我弄大腮棒。你姐夫烤苞米，你要干啥？我也要整点好吃的，一眼就知道吃。姐夫，你那个太慢了，你看我这个多快。这次我就不信还不着，点火。干嘛哇？这么大烟，我可下都闻到烟味儿。你又整你那个破苞米炉的，那玩意儿能挣多少钱呢？再说你这玩意儿你搁大路边摆这玩意儿，我看着你我都不敢认识你，我躲着走。你这玩意儿太丢人了，你整这玩意儿。他小玉你也那么坏呢？就要说我姐夫，挣钱丢啥人？罗锅说的对，挣钱丢啥人呢？游手好闲的人才丢人呢。你说对不对？罗锅媳妇儿，家里脚锅下来了，给你拿点脚锅。烤苞米丢人吗？看视频有没有80后的？说说你们现在都做什么工作？发张照片我瞅瞅。给这样努力的人点个赞。这怎么都针对我呢？实话不让说。园里的茄辣椒下来，烤点茄辣椒。这还有2个脚锅，中间给它和开，放点鸡蛋，撒点蒜蓉，都老好吃了。那把今日给我藏啥呀？整了。胖小子，让你不出东西不干活就知道吃啊！再烤2个鸡蛋，鸡蛋扎眼，咱们再给它包上。起火，咱们开始。这炉子温度有点高啊，加点叶子烤啊。你们俩能不能好了？出锅。为啥我这个苞米没熟呢？还有点干不？看着这烤苞米炉子，看这小苞米烤的多诱人。来吃苞米。我太不吃。媳妇儿，尝我那苞米烤的怎么样？还得这个烤苞米炉，这个你看速烤，烤完了之后它那个没有那么逼，那个炉烤完之后干巴的水分都空了的。你这有上剧里卖不出去那样式，你就送俺家2包啊！不然你脑袋长包。姐夫吃一口。越来越熟练了啊！明天可以摆摊了。如果说苞米烤多好，这玩意儿有了。马上就来香了。